原文再续，古仔就继续。琴日讲到文天祥呢就成为咗蒙古人心中男人坚强嘅代表，并且蒙古人呢就希望能够从佢身上揾到答案。嗱，呢个时候嘅文天祥呢就喺元朝嘅监狱入边啊踎咗好耐，因为佢呢就喺南宋最危急嗰阵时呢就起兵嘅，组织义兵呢就抗元，但又唔够打，俾人捉咗。咁样一个明知不可为而为之嘅人呢，就正系元朝嗰班统治者理想嘅研究对象啦。到底系乜嘢去支持呢个人做一件咁样根本冇可能做得成嘅事嘅呢？于是从投降嘅宋朝丞相到皇帝，再到元朝嘅丞相到皇帝，个个都走嚟劝降，但系佢哋得到嘅回答系一样嘅，绝对唔投降。喺咁反反复复一次又一次嘅交锋当中，嗰班蒙古贵族认识到一样嘢，呢个人心入边系有一样嘢支持紧佢，呢样嘢叫道义。但系呢个道义又系一个什么的家伙呢？睇又睇唔到，摸又摸唔到。但系嗰班蒙古贵族都仲系掌握咗一样嘢，只要降服到呢个人，就可以树立一个典型，道义是可以被打败的。于是乎他们不停地换方法去折磨这个文天祥，就不详细讲了，反正有软的有硬的，无所不用其极。但文天祥呢软硬不吃，在这么艰苦的环境底下，他坚持自己的信念，写下了千古名篇《正气歌》，其中有两句话就是他内心的写照：时穷节乃现，一一垂丹青。一个人的气节和尊严，就在最困难的时候才能够体现出来。好了，那班蒙古贵族没了办法了，就唯有叫忽必烈出场了。忽必烈是一个接受过长时间汉化教育的人，他知道杀文天祥很容易，但要征服他心中的信念就很困难的。所以他来到之后，用一种几乎哀求的语气跟文天祥说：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你真是人才来的，即是你这样行不行呢？你留在我这边，我给个丞相你做。文天祥说 No way。忽必烈反复咁劝都冇效果，实在冇办法啦，就只好同文天祥讲：咁你想点得噶家下？你自己讲啦。文天祥一恶高头，只求一死。忽必烈系好佩服呢个人，但亦都好唔理解佢，点解一定要死呢？嗰个道义真系咁重要咩？唉，冇办法啦。咁就成全你啦。1283年，文天祥被押往大都嘅刑场。喺佢去到刑场嗰阵，周围围住好多老百姓。文天祥提出咗佢人生嘅最后一个问题：边边系南边？即刻有老百姓指俾佢睇，嗰边嗰边。文天祥向南方跪拜行礼。然后坐翻低，对行刑嗰个人讲：得啦，我嘅事做完。喺呢一日，文天祥系真正嘅胜利者。佢用自己嘅勇气同埋决心，话俾所有人听：喺呢场以个人对抗成个国家嘅战争当中，佢系不折不扣嘅胜利者，因为佢到死都冇放弃自己嘅信念。元朝那班统治者到最终都没有找到答案，其实答案就收埋在文天祥的遗书入面。孔若成日，孟若取而，为其而尽，所以日志，读圣贤书，所学何事？
而今以后，庶几无愧。文天祥的行为话俾所有人听，肉体是可以被征服的，但道义是不会被征服的。这种道义不单止属于每个人，也都属于他们的国家和民族。我们介绍文天祥是不单止要介绍他的伟大，还是很重要的原因。因为当时的元朝呢，就在这样的情况底下开始了自己的统治。他们不了解自己统治底下的这班人在那里想着什么，当然他们都不想了解。所以这样的统治就不牢固咯。再加上蒙古贵族呢，就很注重自己的民族特点的。他们不接受汉化，不被同汉人通婚。于是他们同汉人之间的距离就越来越大，达不成共识。再加时不时呢，又走几个贵族出来叫嚣，说要赶走晒啲汉人啊，然后攞我哋啲农田呢去养牛羊啊咁样。好彩啊，当其时有个丞相脱脱呢，就走出来话唔得，咁样做唔得。如果唔系呢条桥呢，得以成行都唔知点算好。嗱，呢度特别说明一下呢，就係呢个脱脱呢，就唔系我哋开头讲嗰个脱脱，即系唔系后来嗰个脱脱。呢、這个元朝初期嘅脱脱呢，就系个好人嚟㗎。正因为有佢嘅建议，元朝军队啊喺攻陷好多城市之后呢，先冇大肆屠杀当地居民，而系不断咁向农耕文明发展，所以呢个人系好大功劳。但喺元朝嘅大家庭入边呢，嗰班家长对家庭成员呢就真系冇乜感情，佢哋睇啱乜嘢就去抢乜嘢，即系好似当你屋企咧唔系自己咁样嘅。呢种情形足足维持咗几廿年，于是大家睇大家就越睇越唔顺眼。咁既然过唔落去又点啊？分家咯。但问题就在于喺呢个屋企入边，负责做嘢嘅全部都系家庭成员，离开咗佢哋咧，嗰班蒙古贵族就冇办法生存落去。咁一边系要分，一边就唔俾分，咁点啊？家庭暴力啦。但系呢班曾经中横天下嘅蒙古骑兵啊，喺咁多年嘅享乐生活里边，经已沉沦啊，有啲连马都唔识骑啦。佢哋除咗哈哈嗰班喺屋企手无寸铁嘅下人之外咧，都冇乜其他本事噶啦。所以当嗰班下人攞起平时做嘢嘅菜刀同锄头起身反抗嘅时候，呢班曾经嘅统治者就手足无措啦。嗱，比如吓，当其时蒙古军队入边咧最精锐嘅部队咧就叫亚速军。呢支部队咧曾经就好抽得嘅，咁当起义爆发嘅时候咧，佢哋即刻被委派去镇压。咁呢支部队接到命令之后，即刻出发，日夜兼程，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去抢咗镬老百姓。你唔系去打仗，去抢老百姓啫。系，但系运气唔好，喺抢完嘢翻嚟嗰阵时咧，就撞啱起义军，啱啱睇到人哋支旗啫。个领队嗰个首领咧就即刻大叫：阿卜阿卜阿卜，咩意思啊？蒙古话嚟嘅，即系话走啦走啦走啦咁。呢支所谓最为精锐嘅部队就系咁样啊，走翻翻去，走翻翻去之后仲反复强调：我哋啊，因为撞到啲敌军啊，啲人数多我哋好多倍嘅，所以我哋先打败啊咁样。呢、這个就系元朝嘅军队素质啦。所以喺起义初期咧，佢哋根本系不堪一击嘅。但系后屘随住起义嘅扩大，元朝嗰班统治者咧意识到问题嘅严重性啦，吓成吉思汗啲血液咧喺佢啲血管入边复苏啦，于是佢哋重新整编部队，战斗力亦都直线上升，亦都先后镇压咗全国好多地方嘅起义。咁而喺元朝啊陷入最危急嘅时候咧，其实都出现过一啲咧具有丰富作战经验同埋军事才华嘅将领嘅，其中最优秀嗰、那个叫做旷阔帖木儿，系好拗口啊吓。咁佢有另外一个名咧，大家熟知啲嘅就系、是、黄宝宝啦。我哋以后就叫佢做黄宝宝。黄宝宝咧就系、是、元朝名将察罕帖木儿嘅外甥，亦都系佢养仔。喺察罕俾人杀咗之后咧，佢就承担起守护元朝嘅使命，并且相当长嘅一段期间里边成为明朝嘅主要敌人。好啦，介绍元朝嘅背景咧，就介绍到呢度。跟住落嚟，言归正传。朱元璋而家咧就终于可以做佢想做嘅事啦，就系、是、消灭元朝，为自己嘅爹妈报仇。而佢提出嚟嘅口号咧，亦都好能够引起大家共鸣嘅。
驱除胡虏，恢复中华，立纲陈纪，救济斯文。我哋引用著名历史学家吴晗先生嘅说话，嚟形容下当时嘅局势。在这样的情况下，战争的性质改变了，不再是红巾军原来的阶级斗争的性质，而是一个汉族和蒙古族的民族战争。今日嘅蒙古族呢，就当然系中华民族嘅一部分啦。但以历史唯物主义嘅观点嚟睇咧，当时嘅人呢系冇可能同你啲蒙古骑兵一齐联欢嘅。事实上，佢哋等呢一日等咗好耐啦。至正27年十月，朱元璋派大将徐达、常遇春挥师北伐。今次嘅北伐系有住特别嘅历史意义，因为公元十世纪初嘅时候，石敬瑭为咗自己嘅荣华富贵，将北面嘅险要之地燕云十六州割让俾契丹。石敬瑭呢个人呢，都堪称系中国历史上最大嘅罪人之一。佢人格够无耻，行为够卑劣，面皮够厚，真系后无来者。佢呢个行为系令到从此中原王朝喺同呢个游牧民族嘅军事斗争当中呢，处于呢个无险可守嘅被动地位。嗱，因为大家知唔知中原呢就以步兵为主嘅，而游牧民族呢就以骑兵为主嘅。你割让咗十六州以后呢，中原嘅步兵呢就要喺千里平原上边呢就直接同骑兵冚，咁梗系唔够冚啦。所以从某种程度上讲，成个宋朝就衰喺石敬瑭手入边。而喺燕云十六州失陷400多年之后，朱元璋重新开始佢北伐，开始喺中国历史上少有嘅由南到北嘅统一战争。但呢个时候嘅朱元璋又面临住新嘅选择，点打呢？当时嘅朱元璋呢已经占据咗江浙同埋湖广一带，但当时嘅元朝呢依然占据住北方嘅大部分地方，所以要实现推翻元朝嘅目的，就必须有一个明确嘅作战计划。朱元璋首先佢冇选择直接攻打元朝嘅首都大都，因为佢认为要彻底打败元朝统治者，一定要先取山东同埋河南，然后再喐大东。呢个策略被证明系啱嘅，因为当时嘅元朝实力仲好强。为咗鼓舞军队嘅士气，朱元璋喺出征之前对佢班士兵同埋将领讲咗一句说话：天道好运，中国有必生之年，人心孝顺，匹夫无不报之仇。北伐正式开始，主将就是堪称明帝国双璧的徐达和常遇春，他们没有令朱元璋失望，三个月时间就占领山东。这个过程实在没什么好说，因为元军根本是不堪一击的，因为当时在黄埔埔心里面完全没有将朱元璋和徐达当成一回事。他看起来徐达的军队和以前那些纪律松散战斗力又差的农民起义军有什么区别呢？于是他将自己的主力部队拿去对付和他争权的李斯齐，而将防守的任务呢就交给他弟弟脫恩帖木儿。这位脫恩帖木儿呢其实都是一个不错的将领来的，但是和这个超晒班的徐达、常遇春对比身就差好远了，所以很快就被人打谢。而跟着下来徐达和常遇春一刻都不停留，从山东出发分兵两路进攻河南。不过在这里呢他们就撞到北伐途中最顽强的抵抗了。驻守在这里的是元亮王阿鲁温，这个呢又是一个比较有能力的将领来的。危急时刻他正确认清形势，集中50000大军在洛水北外布阵等着徐达他们过来。应该说他是霸了一个很好的位置的，这个地形呢带了给他两个优势，简单点讲就是进可攻退可走，不是退可守，是退可走。咁事实证明呢他真是利用了这个优势就退可走了。
当徐大嘅军队去到落水嘅时候，第一时间就发动进攻，而组织进攻嘅呢就是永远嘅先锋常遇春。常遇春犀利啊，带领军队飞咁就飞过咗落水。嗰班元朝军队仲痴痴呆呆都未嚟一次反应啫，常遇春把刀已经晾喺佢条颈度啦。於是敌大溃追奔五十里，嗱咪退可走咯，走咗五十里咁长啦，系嘛？波即走唔甩，最尾梁王阿鲁温都俾人捉埋。直到呢个时候，王宝宝先意识到，哇，原来自己面前嘅对手咁可怕噶，但系对唔住，迟咗啦。就喺徐达同常遇春出征山东大破元军嘅同时，一个新嘅王朝喺应天宣布佢嘅诞生。1368年正月初四，朱元璋喺应天宣布继皇帝位，定年号为洪武，国号为明。这个日子将会永远被历史所铭记，因为在这一日，一个伟大的王朝建立了。牛郎朱元璋坐在他自己的宝座上边，望住鬼下边的文武百官，心入边百感交集。他实在没想到这个位会属于自己，其实他原先没有要求那么高，他只是希望有一碗饱饭，一个家，一个老婆，如果好运啲，有只牛帮手耕下田啫嘛。但而家竟然可以，啊，真系！所以你话如果再俾机会我拣多次，如果当时我系有饱饭食嘅，可以生活落去嘅，我仲会唔会行呢条路？不过而家谂呢啲都竟然系冇意义啦，因为牛郎朱元璋已经变成了皇帝朱元璋了。在这里我们要补充说明，就是这个韩林仪，这个原先朱元璋的皇上现在去了哪呢？对不住，他已经是沉入江底将近一年时间了。我们往前推一年，就是1367年的时候，韩林仪就坐船去应天，就朱元璋的手下将领廖永忠迎接，结果在路上出了交通事故，部船就沉了。那这件事之后呢，廖永忠就承认是啊，是我做的。但问题在于他有没有得到朱元璋的指示呢？我们认为这种可能性是很大的，因为朱元璋当初留着韩林仪在这里，就纯粹为了挟天子以令诸侯而已嘛。但当他打巢了陈友谅和张士诚之后，个局面就很尴尬了。那诸侯都没了，要天子来做什么呢？朱元璋呢事后曾经表白过自己，就说我没这样预书的，是廖永忠自己自作主张的，并且还公开指责廖永忠，你啊，你个衰仔，你啊自把自为，其实以你的功劳呢，我本来要封个公爵给你的，不过现在为了惩罚你，就只是封个侯爵给你了。是真的讲起身都好笑，以廖永忠的功劳啊，怎能够同徐达、李文忠这班人相比啊？那班才是封公爵的嘛。以廖永忠的功劳啊，可能就是因为做了这件事啊，先封到侯爵啫。但无论如何都好啦，朱元璋就得到了他想要的所有东西了。但事情还未结束的，朱元璋还有一个敌人的，只有罩低埋这个敌人，他才能够真正成为华夏之主。在成功地占据了山东和河南之后，明军向着最后的目标大都，即是现在的北京前进。大都呢就是元朝的首都，亦都是蒙古统治的中心，只有占据了大都才可以宣告元朝的灭亡。徐达和常遇春很幸运，他们得到了这个可以名垂青史的任务。洪武元年7月27号，徐达军攻克通州，直逼大都，
目标就在眼前了。大都作为元朝的中心，城防就很坚固的，而且城中有大量的军队和粮食，估计撑一年就应该没问题的。而且更加严重的就是，在离大都没几远的太原那里，王保保统帅的100,000大军就虎视眈眈，随时过来帮拖的。咁徐达同常遇春呢，就充分估计咗困难，亦都做好咗应对各种情况嘅准备，喺8月2日正式包围大都。但系呢，令佢哋好惊喜，呢度原来冇大军驻守，亦都冇元朝皇帝。点解？因为呢位兄弟收到封之后，喺7月28日正带住老婆仔女走咗啦。所以当徐达骑住马，好轻骑咁进入齐化门嘅时候，佢完全冇意识到自己已经喺历史上留低咗重重嘅一笔。中原政权失去400年嘅燕云地区终于收复。喺盛唐之后，经历长达400年嘅战乱，中原政权终于真正并且完整咁掌握翻呢片大地嘅统治权。在这片土地上，在明王朝的保护底下，农民可以勤劳耕作，商人可以走来走去做生意，先进的生产力会不断地向前发展，这个实在不朽的历史功绩。这一份光明属于徐达，属于常遇春，更加属于朱元璋。在这里我们顺便要讲明一下，当时元朝的皇帝就叫妥宽帖木儿，他的谥号就是元惠宗。元顺帝这个称号其实就不是元朝给他，而是明朝对这位元朝亡国皇帝的一种调侃。朱元璋在这一点上面很有幽默感，他是因为觉得他放弃了坚固的大都，没有抵抗，选择逃跑，明朝认为是顺应了天意，所以就叫你做元顺帝啦。元顺帝撤出大都之后，就走咗去上都继续做佢嘅皇帝，历史上称之为北元。咁元啊，作为一个全国性政权嘅时代，就宣布结束啦，元朝就灭亡啦。但系对于朱元璋同佢班将军嚟讲，挑战先系啱啱开始。